你可以让我来讲，我来跑。啊，当然咯、嗯，啊，无变啦。嗯，这金山的妈祖地，这大天后宫，这树顶大天后宫，哦，这有像台湾府城，哦，这有特别的意义，西隆修台湾，哦，即马迄块碑就伫大天后宫，哦。啊，这二七啊，牛年芳，等下你跑了，你就知影讲，芳开就对了，天就有够明。哦，啊，这高山炭焙的功夫茶，这个吃起来喉温特别好。这六千个，哎、哦啊，这六千里，六千里，嘿，啊，这千六，千六，好，啊，你做伙来泡。哎、欸，试看卖啊，你就知影讲哦。啊，你六千个我啉，千六个好饮。哦对，啊那会晓泡的就对了，千六个泡起来比六千个较好啉。安尼啊，你问伊看是不是有影？看功夫，看功夫就对了。观众大家好，今天的看新闻团队呢又再度来到了台南府城，我们邀请到两位政坛好朋友一起来品茶谈时事，马上欢迎二位。大家好，我是立法委员林俊的。大家午安，大家好，小弟吃两届。自古以来，文章风水地，真捌的无几个。林俊的吃两届，今仔要带咱全国的乡亲呢来府城。泡茶、哦、啊，泡茶喔，要开始了，你可以让我来讲，我来泡、啊、当然咯、哦、啊，没变啊，我看到的钱我就想要喝，啊你只在那里好，今天我们先请农界委员来泡茶啦，那我们来请教郡县委员好了，现在农界委员今天才刚接了这个国民党台南市党部、欸、大家都开玩笑说是直接到了赖清德准总统的本命区，本地要看没啦，因为农界以前是都无注意了，做真久啊！啊，伊足熟手的啦，伊看来做足久的啊。啊，甲哥娘你做哦、喔？伊这无法度啦，伊即马声望当官。娘我做，你即马声势当咧冲啊，冲到啊，搁兼当选总统，你看无我当来，哪会顶恁会调啦？伊即马迄落娘家因贴的，即马冲到啊要做总统啊，吼、哦，娘家行情就普遍。有的人当然咧兄长天威倒嘛，哇，娘家你毋着捌打起啊，甲搁甲讲落来，有诶无诶？袂使安尼，哦，啊咱，你即马是学了穿着，学了你家己的。我当刷了要学了你尔，你随搞拿过来。对不？两家吼，较清平啊吼，你那算较早，啊对立啦，啊合作啦，你市长甲议会吼，一定拢会互相感动。啊，但台南有进步无？有啦，有进步。无啦，无啥进步。你看，你啊，我昨下个台南无进步了。清德啊，本来拍一个袂歹的基础啦，吼、哦，想要做延续的，后壁顶都顶袂起来，你功夫放无落去嘛，这都唔免阁小心啦。哦，你嘛家己看无啥会落，无你到阁跳出来啦。人别人啊做了好好，你哪就跳出来？你没办法，没办法，你马上电话接来。在2026可以期待在座两位都是市长未来的竞争对手吗？我来讲啊。今天再去联盟。啊，有人咧讲，这哦，这拢袂当强求啦，吼。啊，但是看后壁，后壁大家安怎行，形势安怎转变。不过我那欢喜啦吼，梁家搁转来做台南市国民党的主委，吼，因为我甲梁家嘛较熟啦，嘛较大家有啥代志要小沟通，嘛较有人。我都捌伊啊，啊伊，我甲知影伊做个泡茶，你帮我今麦只带，来就泡紧下。农界委员泡茶泡多久？茶，若讲爱泡紧，那就表示伊无解啦。无啦，泡较紧，互我啉啦。茶就是爱慢工出细活，吼，慢工出细活啦。啊，等下，芳呢？我先品一下。茶菜看着水啦，迄免个对不对？这倒在远远就看。这茶菜有水无吼？啊，你看白白，伊就歹闻啦，摕起来看起来就看差偌济。哎、欸，都、啊、唔、啊、是，哎、欸，我无做手的哦吼。来来来，不，唔咩个？啊，你安尼讲，你算这地内底有好有歹，应该安尼讲。你买水果也同款啦。有人本来就有人民甲人地。这水啦水。我擦。水啦水啦。嗯。郡县委员今天来品茶聊时事，是不是有什么跟茶有关的俗谚可以教大家？啊，这个俗语唔得问两届啊。两家总一般在好伊外交的，真正有一道啊。来，第一个加两句啊，加两句。卖花讲花红，卖茶爱讲茶香。
哦，对不对？来，品者，家己保较袂臭车啦。诶、欸，我算行哦，你吼，我你泡茶，我你来吼。诶、哦、诶、欸欸，你慢些啉的吼。行啦。你即泡茶，我倒倒转来，啊，咱倒来杯啊，你啊看，我先给你偏胖者，你讲你。闻香杯啦，啊，我倒倒转来，不要紧。我等下给你，今日你还袂吸到，摇一下，摇一下，吼、哦。有牛奶的香气无？香、哦、香、哦。你啊，偏看迄个牛奶的香气就对了吼。诶、欸，这真正香诶，对不？好茶。或者俗，啊，这个清冷尔。俗，啊，清冷尔，这个香气。啊，你若准很泡了，无这个香气啊，我无骗。来，搞退过来，搞退过来。第一泡先啉。我泡，你试看嘛。再来试第二泡。这不会使你嘛？拼看卖啊，吼、哦，请，请用，请了，几款？你想报未？未啦，报，你你吃当惯势啊？给金瓜，哎，未，我买去了，啊，买去了，温落去了后，可以回温回来，你再来评论，对不对？俊宪委员、龙介委员，泡茶技术如何？哎，你泡我当然唔爱讲好，等下你讲歹，伊就无第人啉嘛。你等下我走，伊都唔泡，我搞无人啉。未歹，未歹，继续。哎、欸，等下啉第二杯无？啉了吼。我今日有话要搁讲，等下搁叫我都倒出来，我要啉嘛。来看一下，就是现在太平岛号称是我们的南疆索要了哈，海军署南沙太平岛这个。整件工程才完成，大家都很关注说，现在的小英总统会不会去？俊宪委员，现在小英总统还有去的可能性吗？这有专业的国安团队去评估啦。嗯。哦，而且迄去唔是啊，单纯讲咱要去唔去，迄个国际有牵涉的。嗯。马英九当时一遍、两遍、三遍、第四遍，伊才去。哦，马英九家己写信，家己回忆录，家己写。啊，是唔是爱考虑外国人的？眼光甲立场，适可而止啦，参考一下就好啦。那适当爱宣示咱中华民国的主权，爱适度的表态。哦，你袂使讲啊，到尾啊讲到尾讲啊，迄毋是咱的问题，我就袂通啊。嗯。哦，所以当时呢，爱适度的表态啦。现任总统去登太平岛，会不会有被对岸这个一中框架下吃豆腐的疑虑啊？应该讲，伫国际上对咱的主权。上届无资格去主张的是中华人民共和国，伊喺1949年才成立。哦，啊，你看2016年的这个海牙国际法庭，就甲中共的主张全部甲推翻驳回嘛。所以中国伊即马就唔甲你讲啊，伊的法律国际法庭都判伊输啊。所以伊看伊即马落去啊，用剑的啦，用量弄的啦，哇，咱嘛紧张得死啦。咱袂使动用。啊，就是咱输嘛，就是判伊输了，等于咱输啊。无，迄无共。国际法庭讲起来，遐就是参咱都无一样。无啦，迄个中华民国无。哎，有。哦，迄毋是针，迄个裁定，毋是针对中华人民共和国，包括咱在是新格兰麦尔，这袂，哦，这若安尼落去，就代志大条啊。对，咱拄仔咧讲，主张遐是主权是咱的，安尼就冲突着。嘛，佮这样啦，来，你我讲一下，就讲对迄个有争议的。这个所在啦，区域啊，国际上另外一种观念就是依实际拥有的现状嘛。啊，中华民国现状伫太平岛东沙岛，迄就免讲啊，迄很侪。实际拥有啦，当地是个中叶岛、中叶岛，就是咱的，咱的中叶建起的。咱讲菲律宾甲咱创业时，我讲嘛是菲律宾佮创的，我讲所以这唔通讲会即退遐，主权有当时啊袂使退遐啦。哦，这对国家诶、主权、人民、哦、领土，这哪在妥协？啊，所以呢，我是感觉，我是讲现状。这个代志，咱拢够调，啊，咱立场调调，这就是咱即马最大的一个做法。所以你袂使去，无你听我讲，就讲咱现在甲太平岛，你看咱即马甲加强，啊，甲做码头啦，吼，啊，甲啊，你看咱本来是海巡，你讲嘛，咱即马派陆战队去嘛，吼，就讲咱嘛提升咱国家对于这個重视。加强主权的认定啊，
是唔茫放弃的。即块我讲我敢准的，伊阿哥底下小可咧模拟两可，我啦模拟两模拟两可，像你模拟两可，你啦唔茫啊。好，说到表态哦，大家其实很关注的是说卸任总统马英九他现在到对岸去，大家也会说，哎、欸，这好像牵动了两岸敏感神经。不然我是讲，你这马英九那算两可，我听袂啊。啊！伊罗林总统，我是感觉，伊即马做诶吼，伊也不哩管台别人诶看法啦。伊咧要追求伊家己诶，所以马英九即家去中国访问吼，我国民党比民进党较紧张啦。所以即马你看我逐工好，啊讲诶，啊讲着啥都爱讲诶，啊即拢有加分了，你拍分数诶，哎未歹未歹，来到北京毋只有乖，啊习近平爱做。那重点是，习近平现在伫即身要接。马英九嘛，啊，讲那我的看法是讲，啊，你搁存偌济利用价值啦？你看马英九顶早期，中国也唔接过，习近平也唔见，啊，派一个国台办主任，哦，一个讲伊马英九是伊身份是啊，搁啊后摆嘛是中华民国的前任总统啦，对不？台湾的下任总统去，什么咱嘛有一定的一个对等，啊，但你去过伊阿要甲伊讲什么平等啦、尊严，咱加讲无可能啦，但是啊。这条顶边有足大个无同款啦，因为马英九甲习近平顶边见面吼，迄时阵马英九还阁现任总统，虽然是已经要落任啊啦，但迄阵习近平吼，迄阵中国吼国力足强个，伊当时全世界甲中国关系甲即马阁无同，哦，迄是八当前，那么八当后，中国即马已经有足大个内部问题，而且中国甲厝边的国家的关系拢足紧张的，日本唔是甲台湾尔啦，日本、韩国、台湾、菲律宾、越南、印度，逐个嘛足紧张。八年前见马英九，八年也无白人拍，还佫共款像马英九。我感觉迄表示习近平的路线失败啦。你一个大公哦，你应该爱是区域和平稳定的重心嘛。拄只俊贤咧讲的，即有人啊，咱唔好把对方上弄。哦，人家国际局势不是安尼啦。你讲无人去，法国的总统也要去啊，德国的总统去年也去啊，哦，越南跟民遐歹，人也去啊，哦，所以菲律宾总统要跟伊搭进程嘛，爱先去，你看怎啊人去？你看，这叫国际政治了，地缘的政治跟国际政治息息相关。你讲马英九去？哦，啊，就安尼去遐耗，啊，习近平嘛，安那耗，我甲伊讲，阮清德兄上好耗，三顿两碗啊，哽咽就对啦。哦，即个问清德啊，伊就想知影，你都堪伊遮好，你都作啥？有当时啊，伊咧耗你嘛，唔甘。马英九，哦，对不对？哦，啊，所以有哪种个耗？啊，唔说要做总统，拢爱会晓耗，哦。所以我是感觉讲，顶一撮人是去陪梦嘛，哦。去拜望心中对阮靠讲去拜祖先，你啊，当乜个打打叫有诶无诶，无需要练啦。即撮伫金门船小渡诶时阵，哦，弄着船迄阵遐紧张，我嘛当其时我嘛讲唔好制造五二空，还未就一个偌清着，恁阵着甲武汉安尼足紧，这对伊无公平，这对新政府是无公平嘛。那么下任诶政府，陈建仁甲我讲，没有所谓看守内阁。对了，没有看守呢，那你叫过渡政府嘛？哦，过渡政府你不应该去制造新政府的紧张，不管这个新政府是民进党还是国民党，何况伊是民进党。所以马英九这个时阵去，和两岸较和缓的，无较歹啦。哦，民进党够几个咧骂，对不？啊，俊贤是有人啊，伊无点几句啊，伊的基本盘歹搞。我无敢骂，我敢有敢骂。我无讲你骂，我讲你点啊。各方咱拢个交朋友。哦，阿边啊，凸显台湾最大的利益。我想马英九一个访问，定位伫和平之路，这是等于我讲，拄啊赖清德好运捡到。马英九这逝去行，对赖清德是有利无害啊。哦。拄啊，迄炮讲清冷的吼，诶，我惊着，人话讲第一零五节愈无节。哦，话咱去人较侪，人会讲，我泡一包，我先请你。我咧话，千来块做好啉，就是第一泡还是一个高，一个高泡的。香气无够啊，咱坦白讲，迄个香气吼，我感觉来啉，啉买来做香气。这食安尼对不对？啊，当然水啊，这正版的啊。
啊，这茶吼，我讲吼，味完全不同。每一泡茶吼，无我讲有的茶吼，爱一百度。啊，你讲像有的茶啦吼，未使一百度，温度伤高，有当时啊，伊会有脱开。啊，你食起来茶就歹去啊。哦，所以这一泡茶泡茶功夫无同啊。试看卖啊，每碗，每碗也是要平，也是要平等的。唔免平啊！你个甜甜的较偏啊！哦，啊，这有茶有茶芳味嘛？无同款的芳味，嗯，都爱较清芳哦。啊，这就一种较色，用这个色调。这较浑厚啦，哦，这个芳味哦较浓、较厚啊。啊，但是呢，未味啊，未味啊。先讲两，先讲两个喝落去。这做了高，不是师傅高啦，一斤六千二呢。六千二呢，哎，我听到六千几，我就家己感主动感觉好啉个。主动感觉。这敢是因为心理的关系？哎，这有。有地位安尼咧。哎，食地拢会安尼。咁样咧。哦，伊讲哎，梁家兄，这泡茶我买啊，你顶抓送我一罐酒哦，啊，我送你一斤茶。甲你回送。一斤六千诶，我咱透了，咱知影，差不多两千六变六千诶，嘛有啊。你又怎两千两？叫你断出来了，对。什么？不是啦，这地有行情嘛，哦。啊，你不忍心哦，啊来个刺激的。啊，我做些朋友咧开茶行嘛，哦，啊，咱会去啊啉，咱拢会加加高味的。哎，老板，杨老板，这排是不是好点？做行。哎，这所在是这所单位经理，洪队长，地大公一支啊，有地位。番薯啊，蜜香地瓜，地瓜啦，哦，番薯啊，啊，番薯唔惊落土烂啊，哦哦，伊头伊只个控，伊只个控蜜安尼用哦，哦，这咱台南上出名啊，蜜糖的啊，饮茶爱配一罐蜜糖，是不是这样？不一定啦，看惯势啦吼，对啊，清高鲜的茶配吼，配这啥物啊？嗯，茶配有真济啦，哦，有一种是配咸的。有种配甜的，啊！这杨老板提来，啊，有种是伫咱府城，食咱府城的点心，哦，譬如讲，这个，哦，这好啉，这好食，好食，啊，这你买袂来？咱隔壁吼，清水寺的包肉的水饺，啊，不甜哦，哇，你啉了够香的，咱是咧品茶，啊，你说咧灌茶，啊，好啉，哎，我捧你的条咧，你讲茶，歹啉我就无啉嘛，就是两家会包，我唔知要啉，茶当作秘鲁咧啉。俄罗斯也在跑，你看，你在喝点喝点。因为上一次马总统去，八年前是有执政的身份啊，啊现在去是卸任元首，该说是老朋友相见，还是说马习二会还是有一定的政治意涵在？共产党吼，伊要统一台湾的目标，伊也是未改变，爱统一咱就打无啊，啊，台湾民国就死啊，台湾民国就无去啊，消失。阿曼叫马甲对话，若讲真正会当啊带来着实质的物件，你敢无法度去换着真正的？因为伊共产党哦，诶过去的手段啊，你看伊安怎对香港，毋是咱对伊无信心嘛？全世界拢对伊无信心嘛？啊，有共产党伊来刺激，就是。哦，这我会使讲，你袂使讲啊！你有你讲大料，讲给你听啊！我嘛，我伊这有你讲啥？你讲啥？因这有你去也较有危险性。啊像像共产党的这个心态了无改变。危险性。哎，我讲真的有影嘞，其实你也呢，你也都无影嘞。伊阿伯历史阿蛮咱人家，你敢唔记得了看卖啊？哎，做咱台湾人做个人叫了，有哦，唔是无哦，哎，发生做个案件。哦，伊阿咩外国记者了伊个，两个加拿大人了叫了伊个，伊要改报。啊，美国嘛了足济人。是啊，啊所以哦，咱这去哦，蛮正听中央讲话啦。就是讲，讲阿妈。就讲对咱台湾。你食着偌清淡个嘴暖。无啦，我讲个事实哩咧，就讲哦，你我讲衰啊，就讲咱对咱来讲啦吼，咱嘛是爱追求和平自由，我无爱刺激啦。所以我伊讲今仔这两岸问题，唔是台湾甲中国诶两单独问题，是国际问题。就讲咱即卖生活制度、政治制度未使用改变，啊，咱这民主自由，台湾人无接受，绝对未使用改变。现在准总统赖清德准备要520就任了，他有说这个路线哦，就是要延续蔡英文总统路线。这路线范围包含维持两岸和平啊，维护台湾主权，稳定两岸民主制度继续。你哪看嘞？
有想要改变的，就一个是中国大陆要甲咱改变，另外一个就民进党要甲咱改变。你今仔哪甲批评？你开无咧？你也甲批评？谈言论自由了无啊？你若媒体，我著甲你关台啊！哦，社会维护法，我甲你处理啊！哦，甲你叫去问啊！啊，你所有网络，咱也讲伊两句啊，伊著甲你下架啊！啊，伊若讲咱的，拢固在伊扩散啊！哦，这我甲你讲，民主啊，必须建立伫法治的基础上。若毋是建立伫法治的基础上呢，这个民主是骗人，就变作独裁啊！变成独裁，哦，共产党一党执政，共产党的宪法就是敢那因共产党会当做执政党，民进党嘛想要用好变作敢那一党执政，所以打压所有的在野党，啊，选人民用选票，互你40%呢，这就是一个事实而已。所以民进党爱反省无？当然伊爱反省，在野党爱反省无？嘛是爱反省，大家去适应者。但是伫反省的过程中，那是啥物人要破坏这个民主的基础？你要用独裁，要用霸权，要用威权，哦，牵制人民的言论自由。我跟你讲，袂当啊！哦，你莫想讲恁会当得强，袂当，无可能。退伍会副主委李文忠说，有建议这个赖准总统啊，要调整一下逢中必反这样的路线。郡县委员在党内有听到吗？这民主的政党本来都无同款的声音。哦，另外当一开始，民进党去当时嘛公开大辩论。看是要根本西进，还是哦大大西进？我党内都捌安尼辩论过，啊，所以就无共款主张，这是足正常啊。文章遐，伊是伊伫退伍会啦，吼、哦，伊接受的即个内涵内底呢，吼、哦，含大陆的连接会较侪。当然，卖讲民进党执政，佮国民党执政嘛，无需要。逢中必反，啊嘛唔免着逢中必亲呐。哦，我讲台湾要安那做好家己，创造台湾最大的空间。所谓台湾最大的空间，就是讲对中华民国的利益极大化，无啊多哦单一味啦。所以看伊要安那选择啊。啊，我相信因是真有智慧的政党。哦，而且也毋是乌白母啦。哦，不是不离个一挂官商勾结较犯嫌啦。尤其台南，你冇别讲诶。尤其台南嘛，啊，起诉官员较无啦，对毋？哦，你讲迄个，你讲迄个局长，哎呀，输我去办啦，输我去办，啊，伊告我，我告伊啊。两栋拢有一寡话无诶吼，两栋拢爱向人民投诉。啊，当然啦。因学会歹诶吼，好学校有歹学生，歹学校安排好啦，安排干啦，拢甲吐对方拢无去检讨家己。我开无去检讨，我国民党就是一路咧检讨家己，我对无？我无检讨家己，我今仔是要哪？我要哪伫台南，堪因安尼会当到今仔日会有机会甲林俊贤委员啉茶咧？继续咧。阿川，嗯对。啊，龙介委员是开完了。你妈妈，我上一面你搞你姐。我刚刚吃一啖尔，无伫进来对。善于应验，阿江，阿英两个在，唔对唔对，好来，抢答抢答拦截，阿江啦，哦，供电啊供电啊供电啊，对啦对，然后给供电。看无啥咧，你看，哎呦，好嘞！
一间？伊足熟个，那有可能又。啊你，你唔知讲，你是讲欧白杨起啥？我看伊有起价无哩咧。牛郎村，你阿那个啊？忘记了，哦、你阿那个啊？阿董啊，阿董啊，我唔对。阿董啊，你我咧看迄顶，伊看肉蛇哩咧。阿鲁啊，阿鲁啊，昆仑街啊，昆仑路遐啦。多几大？那是复兴号的店面呐、啊，民族路的店面呐、啊。哎呀，哎，处理得了。哎呀，行啊。这苦改。上背啊顶哦，背啊顶挂一支鼓，背啊上挂一支鼓，鼓来画才好。好背破了鼓，摕底布来补，唔知布补好还是布补鼓，还记得？师傅，是啊。树顶一只狗，树顶一只狗，树下一只狗，狗爬落来弄着狗，狗吠狗嚎，狗走狗嘛走。唔知是狗惊狗，还是狗惊狗？安尼使，是啊，但是噪音也无要紧啊，算袂歹啊。安尼啊，哥，好好啦，好啦。啊，无你讲狗吠狗嚎啦，对不对？啊你迄个吠的噪音而已，干那安尼看会当念台语，我讲恁北部的对阮袂对啊。那我们可以加码，请农界委员示范国语版啊！啊，壁上挂之鼓，鼓里画之虎，虎爬破了鼓，拿块布来补，不知布补虎还是布补鼓？树上一只猴，猴下树上一只猴，树下一只狗，猴蝶撞到狗，狗会猴笑，猴跳狗也跑，不知是。猴下狗还是狗下猴？这一点阿文都无，这边那盘。安尼没错，就是。今天看新闻节目，非常荣幸邀请到两位立法委员。我们再次谢谢民进党的林俊宪委员，和我们国民党的不分区委员谢龙介委员来到我们的看新闻节目当中。我们节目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好，再见。再见，再见，再会。两位委员平常在中西区的选区，应该没有空这样子可以悠闲的下午茶了哈。我。做民意代表，你就怎啊？逐工像啊干露的壳壳状啊，无啥物，无啥生活品质啊。啊，因为尤其我是来讲，伊去留院哦，较侪当。我干那这两三个月，我就像啊小学生当起。留院银行的议会生态完全无同，因为你爱面对每一个一摆八委员会吼，啊，你要去，我实在讲，咱坦白讲，吼、哦、辛苦啦啊，林委员，互相加油啊、哦哦！感谢你的泡茶。应该啊，这哦，这哪点哦？不是跟他对立，还佫有互相啉茶，对对立到对话，哦对，哦，佮互相沟通。